Hey, China Talk listeners. This year we're going to be doing something new occasional episodes in Mandarin. While getting mainland guests to talk about more conventional China Talk topics like US China relations or export controls has not been easy, I do think doing a more slice of life kind of business story angle, exploring odd corners of China in a pale imitation of Gusher FM is both fun and really enriching to our coverage. In this episode, you'll hear from the founder of keyboard manufacturer Melitrix, who goes by Simba Hua. We get into why people like to make their own keyboards, the challenges and wonders of working with the Chinese keyboard supply chain, as well as the differences in customer preferences between East Asian and Western keyboard fans. Co-hosting with me is Irene Zhang, one of China Talk's editors. You can find more of her writing and more China Talk in general on our newsletter at chinatalk.media. And if you can't understand Chinese, not to worry, we'll be running a translated transcript later this month on the newsletter. Given that this is our first ever Chinese language interview, do reach out and give us some feedback or any ideas for other shows we might want to pursue in this series. Thanks so much. 那您麻烦要不能不能先介绍一下自己？您是怎么样？你是什么时候开始做键盘的？然后什么时候开始决定要创业的呢？我其实一直以来我是一个键盘的爱好者，在10年前吧，我就开始玩这个客制化的一个键盘。然后呢，在一个偶然的机会里面，突然发现我想要一个键盘，但是没有人去这么设计，然后我就开始做自己的设计。设计完了之后，就把这些设计发布在网上，发现还有不少人挺喜欢我的这个设计，然后我就很有成就感啊，很有成就感。然后我就开始，呃，卖给大家，卖给大家之后呢，我就开始兼职做这件事情。坚持做了一段这个事情之后，发现这个买我们键盘的人越来越多，我的精力也没有办法再去做我原来的工作，我就把原来的工作辞掉，就全身心的投入做键盘的这个行业里面来了。对，那原来的工作是什么？我原来的工作是做汽车相关的一个服务工作，对。哦，很有意思啊。那您是自学的设计吗？还是以前就有设计背景？应该在中国，你如果上大学学的汽车专业的话，这个是必修课，你要这些设计软件都是必然是要会使用的。对，然后再加上自己会比较有兴趣啊，平时会画一画，再加上我们团队里面也有会做工业设计、结构设计的人，对，嗯。我在网上看您的公司好像是2017年开始的，是吧？你能稍微介绍一下您的公司？能这是公司吗？还有你们现在，比如说公司有多对。少人，然后现在产品是什么样的一个状态？我们最开始做这件事情的时候，其实是在发生疫情的那段时间，因为全世界都知道那个时候，因为我在武汉嘛，那时候武汉被封城了啊，然后被封城之后呢，我在家里呢也没有太多的事情可以去做，然后我就在家里开始画键盘，画完键盘之后就要开始落地去实现嘛，然后就在疫情期间，我们就开始真正的开始发展我们这个品牌啊。那个时候确实也是给了我很多的，因为很多朋友在支持我们、喜欢我们，给了我很大的一个信心，然后继续去做下去，一直到现在。其实这个已经超出了我们最开始的一个设想，本来我只是说一个爱好吧，我想去把它做得更好。当然，随着用户的越来越多啊，这个东西它肯定会有一些批判的声音，我们只能说是不断的去改进它和进步。对，嗯。诶，那我挺好奇的，你们觉得现在就是，嗯，购买的人啦，然后这个键盘里面给你们最大的这个，就是比如说批评啦，或者觉得什么就是他们现在最感兴趣的是什么？他们最感兴趣的，一个是工艺，一个是品控。其实真正的键盘爱好者，他对于价格的这个要求可能不是特别的敏感，但是他对于品质上的要求会更多。呃，因为用户越来越多嘛，再加上我们的发展速度确实也还比较快，就导致呢，可能在发展的过程当中，我们比如说卖了，我们的不良率可能在1%或者1/1000，但是由于基数比较庞大，所以说看起来这个一些质量问题就会比较突出，然后我们就会当然我们也会不断的目前在优化，然后增加我们的质检人员，增加质检流程。对，目前是这样的。然后客户可能对于新工艺啊，
他可能会更加的一个在意你有没有什么新的东西出来。因为做客制化玩家嘛，他是希望尝试更加新颖的一个东西，和别人不一样的一个东西，和跟别人做一些更独特不一样的东西。比如说，我们有一款产品叫 Promise，Promise 的话，它基本上每一个零部件啊，就定制版的每一个零部件它都可以定制颜色啊，或者甚至有或者没有都可以定制。我们用排列组合计算了一下，大概有220万种组合。然后对于我们工作的这个工作人员的压力也是比较大，而且它的背部是可以完全定制的。其实我们的理念就是希望啊，每个人都有一把自己独一无二的一个键盘。对，这是我们最开始做这个东西的理念。现在呢，当然这个工作量确实太过于庞大了，这个对，嗯。那，嗯，你首先为什么对键盘感兴趣？然后麻烦你猜一下，为什么越来越多的人在国内和国外都认为这个爱好有意思？我对键盘感兴趣，首先我最开始使用量产键盘的时候，就是塑料的键盘的时候，我觉得分量不够重，我喜欢很重的东西，我喜欢有一些简洁的一些工业设计上的一些东西。然后我就发现当它无法满足我的时候，我就发现原来还有客制化键盘这个领域的一个东西，然后我就开始自己去购买。我买了很多很多别人品牌的键盘，我也买了很多很多，家里有一面墙全部是别人键盘。然后到了一定阶段之后，我就开始想自己做嘛，就是刚才跟大家讲，我想自己去做这个键盘，这个是我们最开始想做键盘的和我喜欢键盘的一个原因。然后为什么有这么多人喜欢我们的键盘？嗯，其实一方面，我非常感谢这些朋友喜欢我们的键盘。另外一方面，我们的键盘，可能更多人喜欢的原因是因为，我们的键盘没有特别复杂的设计，都是一些比较简单啊。我们的设计理念也是简约的这种设计理念，一种比较大的一个线条的设计理念，它没有特别复杂的一个设计，就是没有人会去特别讨厌它，也没有人就是不会有人去非常反感，或者说是拒绝这个产品。当然我们也会有比较出挑的一些产品，就是比较设计方面比较特别的，比如说猛犸啊，猛犸这个产品，它有一个大的旋钮，有的人就非常不喜欢它，有的人就非常喜欢它。当然我们也会在今后的设计当中去兼顾到这些，也希望有更多的人去更加喜欢我们的产品。嗯。明白明白，所以这个设计的话，还得看很多不同的这个，可能还有不同的这个购买者的兴趣吧。我知道您刚才说你很早以前，你以前在做汽车的时候就有感兴趣键盘了。您觉得就是为什么这个东西好像在几年的时候忽然开始有很多人感兴趣了？然后就是大概就是为什么很多人喜欢这个喜欢玩机械键盘呢？是这个手感吗？我在网上读，我在之前做点研究，然后有些人网上说是因为这两年电竞火了，所以开始很多人做键盘。你觉得和这个关系大吗？其实做键盘，嗯，更多的人喜欢这个客制化键盘，它真正的来源并不在于声音、手感或者功能，而是一种心理上的需求。每个人都希望自己是独一无二的，也希望自己的键盘或者说自己用的一些东西是独一无二的，才诞生了这个行业。他是希望自己有的东西和别人不太一样，然后我们正好至少从我的心理上来讲是这样的。然后大家就开始慢慢的有这种心理上的需求之后，然后这个行业就应运而生，就是慢慢的去诞生了。所以说我们客制化键盘现在越来越多的人在去接受这个东西，对。好深刻啊！或者觉得好像有道理，因为就感觉我身边的认识的感兴趣的人都知道这个，就是特别喜欢一个，就是说想能自己控制自己喜欢的样子。那您觉得这个会不会和这个产业做大有冲突呢？就是你要是想要更大众化的话，会不会有些人其他可能的这个购买者没有这个兴趣呢？我想过这个问题啊，我想过这个问题，所以说我们现在是2个品牌线，
一个是无缺，一个是 Matrix 这两个品牌。无缺这个品牌，就像我刚才说的那个 Promise 那个产品有220万种选择，它就是满足人们对于完全定制的一种需求。你想完全定制没问题，可以有这样的一个产品给到你。当然，如果说你需要一个轻量的客制化，就是我只需要一个入门级的，感受一下和大部分人的不一样的时候，我们有入门级的客制化，就是 Matrix。它的一个其实 Matrix 的，比如说我们 Zoom 75啊，后面的 Zoom 75这个产品，它有19种颜色给你选择，然后每种颜色还有10种搭配，然后是应该可能还有2种手感之类的啊，这就有380种选择。380种选择对于一个正常的键盘来讲，其实已经选择非常多了。你想在使用或者工作生活当中去撞车的可能性也会比较小，包括甚至一个办公室啊，我们都买了 Zoom 75，但是你想让它2个 Zoom 75完全一样的可能性也不是那么大。对，除非你俩刻意选择一样的，那就没有办法。对。明白明白，那这样很有意思哦。我也想了解一下，因为我前两天研究了几个这个就是比较国内的一些这个键盘品牌，好像很多都是在广东啊。您是还在武汉嘛？然后我们也挺感兴趣这个产业链的，就是你比如说这些材料都从哪里找到的啦，然后还有这个有什么竞争性吗？关于产业链这一块我们虽然在武汉我们在武汉是我们国内的一个营销总部，包括我们设计的营销总部，还有我们的行政，全部都是在武汉。但是我们的海外团队和生产是在广东，我们在深圳。对，我们有两间办公室，一个是在武汉，一个是在深圳。深圳主要是负责海外，然后武汉是负责国内。然后我们的生产加工是在东莞。为什么选择在东莞呢？其实我昨天晚上12点多钟才从那边回来，才从深圳回来。对，因为为什么选择东莞？因为那边的供应链非常集中，你需要购买材料，那边可能走2步到了；你需要购买工具，那边也就到了。包括表面处理的各种工艺非常齐全，所以说为什么大家都说那边也是世界工厂呢？确实特别方便。你想要去做什么东西，它都能马上帮你实现。对。明白明白，那就是，所以感觉有好多这个公司不仅做那个做生产，然后什么东西都在广东，就是，你们现在还就打算一直在武汉就生根了是吗？呃，不好意思，我没有听清楚。哦，就是，你们是打算一直以后就在武汉还做 HQ 是吧？然后，你觉得这个产业，在国内是现在更地域更多元化了一点吗？还是说基本全都还是在广东？在生产加工上，目前来说想离开，广东那边儿比较困难。因为产业链它不是一天就能够完完全全形成的。做一把键盘，它需要从材料的购买、外壳的加工，然后表面处理的这个工艺，包括一些其他相关配套的铰电呐等等一些，它都是需要一个很长一段时间去积累。我们更多的是采取一个代工的模式，就是，我们有自己的 CNC 厂，但是，表面处理我们自己是没有办法去完成的，我们需要去委托别人帮我们完成。所以说，目前来说，我们还是会分为两个主线办公室，一个在武汉，一个在深圳，应该会这样长期发展下去。对。明白了，明白了。我以前看篇文章说介绍国内的这个机械键盘产业的，然后说这个国内的好像一些塑料材质特别好，所以在国内造一些键盘很有效。其实我挺感兴趣，到底有什么样的材料会用在做键盘里面？对这个东西嗯，不太了解，没有技术背景。没事。其实不存在，只要你能想到的材料，在国内都能做出来。没有，只要你能想到，无论是塑料还是玻璃，还是金属，甚至钛合金呐、铝合金呐、铜、铁，这都是很正常的一些东西。还包括不锈钢。
你要用塑料做那更正常了，包括现在很少用到的玻璃。其实我们现在有一款键盘全透明的，应该是世界上第一款完完全全透明的，连 PCB 都是透明的键盘。对，它都是采用一些特殊的工艺做成。现在就是只要我非常自豪啊，就是你只要在中国，你想做什么样的东西，都会有办法做出来，很快就可以给你做出来。那对，确实最麻这个烦的东西是什么？最麻烦的其实，最麻烦的东西应该是表面处理。表面处理就是一个键盘加工完了之后，我给你们拿一个东西啊，这是一个键盘外壳，啊，这是嗯加工完了之后没有做表面处理的，它是一个银白色的一块铝，做完表面处理是黑色。在你做表面处理之前啊，可能它都是一切非常正常的，但是你做完表面处理之后，它就出了各种各样的问题，就会造成一些不良品等等。这个是你有时候是没有办法去预估到的，没有办法去预估到的一些事情。所以说，这个是对于我来说，我认为来说，相对来说会比较困难的，在加工方面都非常成熟。对，明白明白，所以还是就是很难没有失败率是吧？那肯定是的，包括对，有一些镜面的一些键盘啊，可能它的良品率只有20%甚至10%，所以说它的价格会非常贵。就纯哇，镜面的键盘，它的价格就会非常贵，因为它的良品率实在太低了。像这一些刚才我说到的一些传统工艺，它的良品率能达到90%差不多，就是有很多是要被抛弃掉的。明白明白，那确实，那良品率20%的话，那真的是哇，对。那您觉得就是我知道 Microsoft 现在那个还有无缺也都是在国内国外都卖，然后你们也有一些这个国外的 marketing，所以您觉得你有没有观察出来任何国内国外的这个消费者的爱好区别或者什么之类的？其实还是有一些区别的。比如说，国外的玩家他可能更多的喜欢一些粗糙的手感，或者说是一些磨砂的质感，但是国内的玩家他就会喜欢一些光滑的触感，还有镜面的一些感觉，这是可能说是一些文化的差异导致的大家的一些对于喜好上的一些不一样。但是其他的方面，大家接近于趋同。对，基本上差不多了。在外观设计方面，国内的玩家可能会喜欢更加复杂、多元素的一些线条选择，然后国外的玩家他会喜欢，应该是东南亚和欧美之间的玩家区别，这已经不能算到国外和国内了，可能是亚嗯，洲文化跟欧美文化的区别了，这应该。欧美的客户可能会喜欢简约大气的一些设计，国内就是亚洲玩家可能会喜欢一些精巧复杂的一些设计。对，啊，很有意思哦。我看到，你们现在在国外最大的是卖哪个市场？我看到你们好像有卖东南亚的，有卖北美的，还有好像全世界都可以 shipping 的。国外最大的市场应该是在北美了。嗯，OK，明白明白。对，那我那个看到你们你哦，先你说。没事，你先问。嗯，那个键盘，国内和国外的大 V，你看过国外的嗯什么 YouTube 上的键盘内容吗？他们有什么跟国内的大 V 有什么区别？运输商吗？还是什么商？哦，就是那个做一些那个内容的人，就是比如说做内容的，哦，网红之类的不是吧？对，不算大 V，算是网红对，做视频的人。哦，是这样的，大家的区别其实在于，国内的这一些内容创作者啊，他更多的嗯、会去，大家非常注重打字的声音，可能更多的注重于最后的结果，我们这个键盘装完的结果是什么样子。但是国外的这个内容创作者，他会从过程到结果，他会记录的会更加详细一点。他一个视频可能会有3、4个小时，嗯，但是国内的话，因为大家可能工作节奏会比较快一点啊，工作节奏非常快，大家看视频的时间会比较短，所以说我们在短视频上
可能会做的比较多一点，10分钟左右的视频，5分钟到10分钟的视频会多点，会更加直观的把这个结果告诉大家。对。哦，明白。明白明白。你觉得所以你们现在有投短我看到你们的这个对外的 marketing 上有这个 YouTube，然后你们在国内有投短视频的这种内容吗？主要的销售是通过那个吗？其实，我们也会和一些内容创作者有一些合作，有一些其实他更多的这些人是我的一些朋友，因为他们也是玩家，啊，我们会把我们的一些东西送给他们，帮我们去提一些意见，嗯，但是更多的传播其实不是在于我们自己，是玩家之间自己的一个传播，这也是，嗯，最开始我也不是非常理解，但是这个就是这个行业的一个特殊性。大家如果认可你的一个产品的时候，他们会自己去传播，自己传播。当然，当他不认可你的产品的时候，他传播的也非常快。嗯。对，是可以理解这东西这个有挑战。那诶，那您说你很多是朋友的话，你觉得你从您那个最开始感兴趣键盘到现在觉得这个中国的键盘圈子变大了吗？大了很多，大了很多。因为原来可能，呃，我们有一个社群嘛，那社群里面可能就4、5千个人吧4、5千个人，然后彼此之间，就是我在这个社群看到你了，我在那个社群也能看到你。现在光我们自己在国内的社群大概就有2、3万人吧，差不多2、3万人的一个社群。就是而且很多因为我们创立了 Matrix 这个品牌之后，有一些 Zoom 系列的产品，这一系列产品出来之后呢，就会有很多量产的客户发现还有这个市场之后，升级了他的消费，然后他也入坑了，就是进入了这个爱好，导致我们这个爱好者越来越多。对。明白明白。诶，那您觉得像这个圈子里变大了的话，像您这样从这个爱好者变成创业者的人，你看到还注意到什么很多别的吗？嗯，这个我不是特别了解，因为，对于别人过往的经历我不是特别清楚，但是像我这样的，应该好像不是特别多，对，大家哦，更多的是吧？是可能是兼职在做，会多一点点。哦，明白明白。诶，那我就挺好奇的，就是不管圈子吧，还是消费者里面，这个你发现是这个东西还是大城市多，还是小城市？然后有没有觉得就是说，比如说男女之间有什么区别了之类的？嗯，这是一个非常有意思的问题。在城市方面，我没有具体的分析，但是在北上广深这4个地方的客户会相对来说多一点。啊，但是在男女比例的这件事情上，在1个月之前，或应该是2个月之前，你问我这个问题，我的回答是不一样的。我们之前的客户群体大概男女比例的大概是男占80%，女占20%。嗯，对，但是我们的 Zoom 65这款产品慢慢出来之后，基本上现在男女比例达到了5:5。真的啊。对，它这个变化非常大。对，可能是一些颜色呀，或者怎么样去吸引到女性客户，啊，这个我们也在做一些分析。现在中国的女性，她也慢慢的对这个感兴趣了，对。你觉得这个是和消费能力有关吗？还是比如说和这个打游戏的人啦、电竞的人之类的有关系呢？它和打游戏和电竞关系并不是那么大，更多的我觉得应该是大家对于产品的认知，对于自己生活品质的要求的提高，还有这方面的一些改变。特别是我也想过为什么女性客户会多一点啊，一方面颜色比较丰富一点，另外一方面可能是我们在使用键盘的时候啊，更多的女性客户她会坐在办公室面前，坐在电脑面前的这种女性可能会多一点。然后一个舒适手感的键盘，可能对于她来讲啊，会自己会工作的舒心一点啊。嗯，对，所以就好像这个不光是女生还是男生，我们都需要用键盘，对吗？对，包括我们的同事，自从我们的键盘手感和声音越做越好之后，我们的同事加班的时间也变多了。所以这还是和办公室文化有关的。
对，现在我们每天我们正常是5点半钟下班，但是我们的员工基本上9点钟、10点钟才会回去。我没有强迫大家加班啊，大家可能就在办公室里面吃吃东西、聊聊天，一边工作，可能就年轻人比较多嘛，都到了9、10点钟才走。嗯。哎，那你们的就是客户，消费者啦，还有这个就是大概圈子人嘛，主要还是年轻人是吧？嗯，最早一批应该大概就是我这个年纪的，我这个年纪的很多人已经退圈儿了，已经玩儿不动了。但是我们也收藏了很多键盘，我们平时也会去交流。现在更多的这个圈子里面的客户啊，入门级产品的客户的年龄段应该在25岁左右，然后高端一点产品的年龄段应该是在32岁左右。退圈是个什么概念？就是不买了，还是不造了？嗯，我们买键盘的时候是这样买，当一款键盘出来了之后，它有5个配色，我会5个配色全买了。对，我会5个配色，只要出什么颜色我就买什么颜色。嗯，但是后来退圈儿是什么概念呢？就是我感觉现在的键盘都大同小异啊，我没有什么特别的觉得有不一样的地方，我就不买了。或者说我看到特别感兴趣的，我去买一个，不像原来我是每个月都要买，每个月都要去买，要不然我就不舒服。所以就觉得有点这个市场有点饱和了，是吧？嗯，其实也没有，要看怎么说。我觉得更多的是需要去让更多的人参与进来，让更多的人参与进来。嗯，那您觉得这个，要更多人参与进来，会考虑，比如说往别的市场做营销，比如说去小城，更关注比如小城市的其他地区的客户之类的。嗯，其实在国内，因为嗯，产业啊，重要的产业啊，包括高新科技企业啊都是在大城市里面。其实年轻人基本上也都在大城市。其实你要说消费具体具体到哪个城市，我们没有去做类似的分析。可能对于客户的兴趣和年龄段，我们也去做一些分析，但是对于这个方面我们没有做过类似的分析，但是未来也许会去收集一些数据，因为嗯，其实这么说，其实这个市场其实是非常非常大的，非常非常大。然后我们需要做的更多的是去引导客户去接受去接受这些产品，其实我们也没有去更多的引导，都是客户自己传播。特别是有些办公室文化嘛，我买了一个之后，哎，我推荐给你，哎，这个真的很好用，我就推荐给你，然后你就会去购买。其实是这样的传播，比我们自己做广告它会更好。对，而且广告对于我们这个行业来讲，我们相对来说是一个比较大的一个负担，投广告的话，对，嗯，因为它那并不像传现在统的键盘行业，它的销量有那么大，它销量没有那么大的时候，投这种广告其实压力是会比较大的，对。那些 Razer、Logitech 那些大公司，他们的键盘没有呃你这种类似的公司那么好的效率和品质，你怕他们可能2、3年后发现啊，我们正需要提升我们的产品，然后你们有那些大公司，那就要变成你们的竞争品吗？嗯。明白我的意思？不好意思。我明白你的意思，就是 OK。当雷蛇、海盗船等等，罗技这些大的一些品牌会成为我们的竞品，对吧？其实这个事情他们已经在做了，他们他们已经在做一些客制化的一些产品了。我相信啊，任何一个品牌，无论是大品牌或者小品牌，进入这个市场，它更多的是去推动这个市场。然后会做一些好的一个促进，确实对我们会有很大的冲击和竞争啊。但是怎么说呢，也是一种鞭策我去进步的一个过程鞭策我们团队进步的一个过程。如果说哪一天啊，他们彻底将我们击败啊，或者说是将我们呃让我们不复存在，那只能说这是一个发展的一个必然。如果说嗯。这只是一个发展道路上，因为如果说我不去求上进，不去创新，那我们最后肯定会这样。
对吧？我们也会有我们一些优势的地方，比如说对于我们来讲，我们团队比较灵活，做事情团队会相对来说比较灵活一点。我们在设计以及方向政策上的转变，可能会比这些大公司来的会快一点点。当然，他们的体系和严谨化也是我们值得学习的地方。明白明白。哎，那我挺好奇的，您刚才说就是说，如果大公司有一天真的把这个机械方面做得特别好的话，然后稍微竞争过你们这种稍微小一些的公司的话，也必然了。不过您最开始我记得有一部分就是说，很多买这个东西的客户主要是感兴趣这种能够特别独特的感觉的。你觉得这个东西大公司真的能做到吗？我说的必然是，如果说我们不去进步、不去创新，那我们会被人家取代的可能性就会非常大。大公司它如果说想做一个像我们这样的事情，它如果专门抽出一个部门或者一个团队来做，其实对于他们来说也是比较简单，他们只是看他们愿不愿意去这么做，对吧？当然，我们做的一些东西，会相对来说比较复杂一点，相对来说会复杂一点。他们也会去做，慢慢的也在做类似的改变。包括今年的一些键盘行业的一个报告，也有提到一些我们客制化键盘，但是部分公司可能没有，甚至没有了解到我们这个行业，他们认为这是一个非常小众的一个市场。对，当然对于他们来讲，他们的销售数量来讲，我们确实特别小众。嗯。明白，所以就好像，您觉得这个在技术上来讲，你们这个机械键盘这个圈子里是在影响这个大众市场，是吧？某种对，意义上。从手感和声音的角度上来讲，现在慢慢的量产键盘也在往客制化的这个方向发展。因为客制化键盘，它在制造的时候会相对来说比较灵活一点，它不用制造模具，都是 CNC 完成的。你需要做哪些调整，它可以马上调整。但是如果说做塑料键盘的话，当它模具完成之后，它很难再去做出一些调整。在软件、硬件上的，这是硬件上的一些东西。软件层面的话，大家更多的，除了部分厂商，他是自己研发自己的一个这个软件，大部分都是采取的外包形式。然后客制化这边的话，更多的是采取一个开源的一个软件，开源的。对于我们来讲，其实在软件方面，我觉得并不是太大的一个问题，更多的是提升一些硬件和创造一些不一样的一些东西。我们其实做的不仅仅是键盘，键盘只是我们的一个部分，我们想做的其实是一个桌面的一个文化。因为对于键盘来讲，它只是一个生产力的一个工具，只有这个东西它是不长久的。也许有一天我们不再用键盘，可能我们脑袋上面戴个头盔，就可以把想的字打出来了，都有可能，对吧？可能会去被代替，也许打败我们的并不是键盘，我们需要做的是一个桌面的一个文化做的是桌面的一个文化，希望把我的一些理念呢，我的一些对于键盘和桌面上这些快乐的理念都传递给大家。说的觉得好像那个就是就是那些练书法的人一样，就是我们现在已经不怎么写字，但是还是有文化兴趣吧。这对。个真的好有意思哦。那就是，嗯，我说不好意思，能给我们这个没有入坑的人科普一下吗？就是我对机械盘了解是这个主要就是硬件，是有什么软件部分呢？做客制化键盘的，大家都是使用一个叫 QMK VIA 的一个软件啊。QMK 是一个程序，在键盘里的程序。最开始这个程序它是需要你有编程的基础，你才能够去玩。然后我们要让普通玩家可以玩的话，那必须有一个可视化的一个相对来说简单的一个界面。这个时候，有人就做出了 VIA，这都是一个开源的程序，这都是开源的。然后就是更多的人我们就会去选择用 QMK 和 VIA 来做这些键盘的一个程序，包括大部分的设计者在很早的时候，几年的时候，大家都是用的这个。现在随着大家的需求慢慢的在提升，比如说我在键盘上要灯光，嗯，我在键盘上打字要有一些特殊的声音或者特殊的设置，
甚至有一些音乐律动，其实 VIA 它也有一些局限性，所以说有的部分的这个客制化的这个品牌商已经开始慢慢在转型使用自己的这个软件了，对。然后像雷蛇啊，或者说其他的这些大品牌啊，他们都会有自己的一个软件的一个界面供大家去使用。这也是其实这是他们已经在进化的一个过程了，对，在这方面它会比我们做得好很多。嗯，人家这东西因为所以因为它是开源的，所以那消费者也可以自己改是吧？因为我见过好像有人拍视频是他们是自己买了键盘，好像是你们加了键盘之后，然后怎么把他们自己的写的程序插进去。对，它可以自己修改，哦，对。那很有意思啊。那就是那这个会就相当于能打的东西不一样，还是说能怎么样？有什么区别呢？比如说，我想我正常打字1234566就是1234566，嗯。但是可能我的工作需求，我不需要打1234566，我这个地方需要 F1、F2、F3，那我就把它设置一下，我就可以把整个键盘改变成我习惯的一个键位，或者说我习惯的一些组合键，做一些特殊的一些操作。对，明白。哎，那你有没有观察过一般做什么工作的人特别喜欢这种自己做键盘？程序员，再就是在办公室坐着的一些，现在比如说新媒体啊，然后再就是，也做这个短视频运营的很多的，嗯，是吧？那就是相当于做视频编辑的人哦，那对，倒有道理哈。对，大家都会其实就是在电脑面前工作的越多的人，就是使用的会越多。明白明白。那那你先没事你先。，OK，那刚才网个络断了一下，啊。没事儿，那个贸易战对你的公司有影响吗？嗯，这个没有。这个涉及到国家层面的东西，对我来说，我不是太清楚他们的东西，但是对于我们来讲还好，因为我们合作伙伴之间也不会讨论到这些。嗯，OK，明白。所以你们对外卖，我看到好像就是你们就是对国外卖的话，有些是通过你们自己网站，有些是通过第三方转销。对，是我们在全世界都有，全世界各地都有我们的分销商。对，哦，那现在有那几个大洲，也现在有计划往别的市场扩吗？基本上每个市场都有，可能南美市场会少一点点，其他的都有。嗯。明白明白。就是通过国外市场这个事情，其实挺感兴趣的。就是，好像在国外我这两天为了研究这个翻了翻一些论坛什么之类的，好像国外一些这个圈子里对中国的一些品牌，现在有一些这个比较深的认识了。但是，当然还是没有一些，比如说那种全球那种大品牌，这个了解的特别多。你觉得这个在品牌认识上，这个外国客户在过去几年中有没有什么变化？对中国的品牌了解。每个国家它都有好的品牌，有不好的品牌。然后，一个品牌的形成，它需要很多年的时间，它需要时间的沉淀，它才能够，它也会经历过高峰和低谷，经历过这些高峰低谷的时间沉淀，它才能够成为一个真正的品牌。然后，在新中国成立之后啊，我们这个很多品牌都在慢慢的、不断的去涌现哈。呃，其实很多人对我们的了解也在慢慢的加深和改变，更多的是往好的方面啊。当然我们也会听到一些，批判的声音，我们选择去接受和调整和改变，对。大部分明白。中国品牌应该都是这么去想的，嗯。大部分的国外平台也用中国的工厂吗？还是他们用别的工厂？他们也用国外的工厂。呃，作为机械键盘行业，客制化机械键盘行业，就我了解到的95%以上都是中国的工厂，嗯。对。对，我前两天看了篇文章说，好像这个基本对，差不多那么多，基本你很难买到这个不是中国造的。对。对。真的很有意思哦。那诶，你们这个不管是
无趣还是 Melotrix 品牌，你们大概接下来几年有什么计划吗？比如说市场啊，然后销售之类，或者设计之类的。我们会对于常规的一些布局大小都会有一个自己的一个设计的一个键盘，应该在今年全部会有一个完整的一个所有的键盘大小都会出到，都会有这样的产品，今年应该全部都会有。我们也会做桌面上一些其他的东西，包括一些更好玩的东西。嗯，它其实是一个生态链，它不仅仅是一把键盘，它还甚至包括鼠标啊，包括鼠标，包括现在根本就没有的产品，一些好玩的一些小东西。关于销量上比来讲，如什么呢？嗯，比如说可能桌面 AI 机器人呢，比如说我们有时候我们会去探讨啊，我的桌面有时候有点乱，我的桌面有时候有点乱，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不知道啊，大家有没有这种感受？我想在桌上找一支笔，有没有小机器人能够把我的笔找到送到我的手上来？或者说我要找一把螺丝刀，能把这把螺丝刀送到我手上来吗？我希望也许有一天我能做一个小的机器人，可以帮我找到任何的东西，至少在桌面上，先从桌面上开始去实现这些事情。这只是一个构想，但是你要去实现它，还是需要时间的。对，所以想往类似这样的。相当于收纳机器人这个方向走是吗？也不是，它其实是你的一个桌面宠物，它可以帮你找到一些东西，它只是一个其中的一个功能。嗯。明白明白。那您觉得这个你说这个桌面文化了，然后这个你说这个程序员的这个客户很多，你觉得这个科技产业发展和你们这个有什么关系吗？整个大的环境里面。科技产业的发展，其实对我来讲，更多的是一种启发。我们也想做一些更高科技的一些东西，去融入到键盘啊，或者说是桌面上的一些产品。我们也希望有更多的有趣的这些人跟我们一起去合作。对，但是真正的前沿的科技用在键盘上的非常少。嗯。我那希望有更高科技的键盘产品，对，去融入进来，我相信大家客户也会感兴趣。大概是往什么高科技方向可以发展呢？你觉得？嗯，我觉得就像我刚才讲的，桌面的小机器人，它会有一些自己的意识，可以做一些小机器人，它可以帮我找笔呀，甚至可以观察我的表情啊，看到我工作疲惫的时候，或者我情绪低落的时候，它可以做一些滑稽的动作来逗我开心呐。这就是一个小的机器人嘛，桌面宠物。所以就是相当于把就整个这个工作过程，这个再往高科技方向发展。对，我是希望去这么走的，对。明白明白。那Jordan，你还有没有别的问题我可以问最后一个，还是 对，就是我 OK？挺开心那您对有机会这个跟你 OK？那您对大概这个键盘行业的前景有什么看法吗？就是接下来几年的发展啦，然后一些目标啦，或者是产业链会有什么变化之类的？未来键盘的前景，其实我认为在量产的终点，量产键盘的终点，它不是终点。量产键盘未来走下去，它会走到克制化，克制化未来走下去，它会走到量产。他们两个彼此会成为彼此的归宿和终点，一定会，对，一定会，因为人们的需求会越来越个性化。嗯，对所以于我们，就是嗯。不好意思，您先说。没事，对于我们产品的这个规划，未来的发展方向，其实刚才已经讲过了。我们不追求更高的盈利或者怎么样，我是希望打造一个更有趣的桌面文化给到大家，快乐快乐的。所以就是，以后想要所以您说就是量产和这个个性化以后会没有区别了，那就是以后这个现在就是大众也会想要个性化是吗？对大众想要的一些个性化会被
会通过量产的一种方式，让它的个性化实现的更加的快速。没有谁会希望自己的东西买一个东西要等好久，对吧？肯定会有一些新的方式方法，来让这些想法去实现的更快。明白明白啊。那我们要不聊到这里，周周你还有什么问题吗？没有别的问题哦。最后一个问题就是我们，嗯，在每一个节目里放一首歌，你有什么最喜欢的歌或者一个跟键跟盘有键盘有关的？关的歌。你这个问题有点让我猝不及防，我从来没有想过这个问题。你要说放一首歌，嗯，最近有首歌，之前有首歌比较火啊，也是我儿子比较喜欢的一首歌，孤勇者吧。OK， 好的好的，感觉这个好像这展今天特别火。对，OK， 好的，好，谢谢，好，谢谢。有时候就会吧。谢谢谢谢参与。伤口，你的不同，你犯的错，都不必隐藏。你破旧的玩偶，你的面具，你的自我。他们说要带着光驯服每一头怪兽。想站的我能帮忙，你还不行。他们说要缝好你的伤，没有人爱小丑。为何孤独不可光荣？人只有不完美值得歌颂。谁说污泥满身的不算英雄？爱你孤身走暗巷，爱你不跪的模样，爱你对峙过绝望，不肯哭一场，爱你破烂的衣裳，却敢堵命运的枪，爱你和我那么像，缺口都一样。去马黑马，这褴褛的披风，战马战啊，你最卑微的梦，致那黑夜中的无言与怒吼。谁说站在光里的才算英雄？他们说要戒了你的狂，就像擦掉了污垢。他们说要顺台阶而上，而代价是低头。那就让我不可乘风，你一样骄傲着那种孤勇。谁说对弈平凡的不算英雄？爱你孤身走暗巷，爱你不跪的模样，爱你对峙过绝望，不肯哭一场，爱你破烂的衣裳，却敢堵命运的枪，爱你和我那么像，缺口都一样。骏马黑马，这褴褛的披风，战马战啊，以最卑微的梦，致那黑夜中的无言与怒吼。谁说站在光里的才算英雄？